又到 Fairbright NTUC 来去找蛤蜊。Seafood 有虾子，虾子，好像没有蛤蜊。啊，没有蛤蟆，只有虾子。多少钱？1.21。这里有收冬哎，这边有收冬。我之前养 Stingray 长长嘛，它有蟹肉，那买个刺香残杀。这个好像可以。是不是1块1毛3？哇，这么便宜！这么便宜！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，买两只喂螃蟹用的。1 hour later， 所以呢，刚刚买回来的这个虾子两只哈，1块多，再买一个冷冻的蛤蟆蛤蜊，现在我把它解冻了，然后剪一点点虾子。带回来喂阿松，看他吃不吃了。蛤蟆是不是？我放着吧，看他吃不吃吧。就放那个石板上面，还是很凶。这个旧花盆如何呢？我如果把它中间切过一半，它可以躲在里面去吧。废物利用，我来看看可不可以。所以我开始剪，从这边剪一半。欸，应该可以哦，试看看。2 hours later， 搞定，剪成一半。我这个是真正是。那个自己找事情做，所以剪掉一半这样子，然后我讲说把它盖成这样，它就可以躲在里面去了。你看，我真的是阴阴波带机做搞这些事情，但是蛮好玩的啦，反正生活上就是一种小乐趣吧。看他要不要住吧，明后天再说。怎么样？你看，当当当当。我很有心吧，我来看它效果怎么样哈。这是切作一半的那个不用的花盆，刚好是有点四方形的，我把它切作一半。来来来，你到另外一边去就好了，那边去，走，去另外一边的，你到另外一边去，耶，走走走走走，你去另外一边的。不要动，不要过来，不要过来哈！我要提防这个，嗨，一直咬我，不要一直夹我。等一下，你这个温暖的家哈，注意看哦。我把你的草放这边，哒哒哒哒，看吧，熟悉吧。然后呢？等一下，里面有底板，放这边。搅一搅，然后呢，大的放这里，然后是放这边，放这边。你也烦你，这样不错吧？等一下哈，然后我把这个放在旁边，这样子，整个盖下来会好一点。树栖哈，你看这样多好啊！树栖哈，这样就被看到了，不要凶啊！那你进去看看，你住进看看，你也不要打我。
later。在里面哈，不要出来哈。他喜欢这个家哦，看看。房子盖好了，我要去上班了，你自己乖乖待在里面吧。他蛮喜欢的，他就这样进去了。嗯，真的是哈，没关系，这个生活中就有一些小乐趣。那我跟他算也是有缘吧，所以希望他能把那个蛤蟆还有那个什么虾肉给吃掉。来，最终版本看起来不错吧？我看你这么凶，要不要进你房子看看啊？过去那边哈，手不要举高高哈。